山爱分享。今天阿三跟大家分享一款好吃的素炒山狮，做法简单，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，我们来介绍一下炒山狮指的是哪三丝？豆芽、胡萝卜、韭菜。将胡萝卜给它切丝，我们先给它切片，然后再给它切成细长丝。韭菜洗干净之后，我们给它切成段。长度2厘米左右就可以。再准备3个蒜子，切片。现在我们锅中烧水，水开之后下入胡萝卜丝，焯水30秒，给它捞干控干水分。胡萝卜经过焯水呢，可以减少在锅内烹饪的时间，这样子我们炒起来呢时间也会比较快。现在我们开始烹饪，锅中倒入少许的食用油。放入切好的蒜子爆香，加入少许的蚝油爆香，下入焯水好的胡萝卜丝，翻炒几下，接着倒入豆芽。好，现在我们给它快速翻炒，炒至豆芽稍微变软之后，下入韭菜，继续翻炒。现在我们简单的来给它调一下味，1小勺食用盐，1小勺味精，快速翻炒。出锅前滴入几滴香油，增加菜品的明亮度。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好，我们的素炒山狮就完成啦。清脆爽口，特别的好吃，而且不油腻。素炒山狮颜色特别的漂亮，喜欢美食的朋友呢，记得关注阿三爱分享的频道哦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朋友们记得做起来给家人吃哦。